怎么可能买不到？我自己就子宫可以生小孩了，还怕买不到亲生小孩？男生你还要去代孕啊，还很麻烦啊。女生连代孕都省了、欸，你买个精子就好了。而且你买精子，你还可以挑啊，你可以挑智商，你可以挑长相，可以挑肤色，干超爽。你可以找一个智商很高的，然后身高180的，或者是190的，然后你看你要什么肤色都可以。真的耶，优良精子要啥有啥，白痴哦，哪有什么东西用钱买不到的。